咱们这个小时候唱的歌都不一样啊。我听你们说，就苏联歌曲，我们那个时候是唱中国什么少年先锋队对歌，是还是什么？我们是共产主义接班人，接班人。这很好听，这很好听。对啊，那时候戴红领巾嘛，我们就是红小兵，那个红小兵啊。而且那红小兵是文革当时的词儿。哦，对啊，我曾经是红小兵嘛，戴着红领巾，然后整天那个喊口号，我就觉得我喊过的这个口号，其实是76年左右那个时候的口号，是那时候还是打倒邓小平的，叫反击右倾翻案风，因为我这个嗓门那时候就看出能当喉舌嘛，我就是一个班里的小学生，整天下午不上课的，上街游行，游行呢总有一个同学，当时就是我领着大家喊。反击右倾翻案风，就这样，大家反击右倾翻案风。没想到后来就拍案了，门真好，就练出来的。你们那个时候喊的什么口号？我们喊的都是“共产党万岁”啊，这个什么“人民万岁”？哎，对对，喊万岁多。我喊的口号，自己到当时喊的时候就觉得好笑，现在当然好笑。就那时候有最新指示。文革中间啊，最新指示一下达，连夜就要上街游行了。那一条最新指示就一个人有动脉静脉，你知道那条吗？哦，就是党要国党要吐故纳新，哎，党要吐故纳新。然后呢，我就记得大家都在大街上，一个人，大家说一个人有动脉，有动脉，有静脉，有静脉。我就觉得这个简直太可笑了。一个你们这个年龄，你们不知道，原来还有这个，这是跟苏联学的，就每年五一、十一节以前，由这个共产党中央发布口号。啊，五一，比如说今年的五一口号是中华人民，前边有，比如说庆祝五一国际劳动节，全世界人民团结起来，统一。哎，然后它随着的不同啊，它代表了中央的意志。啊，你别知道后来可说不定就加上什么，这个是彻底批判修正主义啊什么的，当然就不一样。很对。然后最后连喊哪几个万岁都有规定，是吧？比如说中国人民大团结万岁，中华人民共和国万岁，中国共产党万岁，一般的是毛主席万岁，万岁万岁万万岁，这都有规定。现在的出版社啊，应该把这段些年的这个口号，官方规定的口号应该出书。他们怎么不想一想，这个出书多有政治意义，多有商业价值？接下来为你播出《走向2010》。少生孩子多种树，我这口号各式各样的，后来的口号就越来越多。但是。